们吃了在秋天收成的米所做成的饭团，真的非常的好吃哦。形状、海苔的卷法，还有里面包的馅料，都有好多不同的种类，每个人的喜好都不同。我最喜欢妈妈亲手做的饭团了。大家喜欢什么样的饭团呢？下一集《令人期待的饭团》一定要看哦。